钱第一，自由第一，我高大豪自己第一。二位好，什么事情这么紧张啊？少废话，高大豪呢？你问我？满街都是人，你为什么专找我呢？我们这个地方太偏僻了，除了树，只有云，只有风。不知道何先生发现没有？你很有吸引力的。我从来就不相信爱这个字。哦，那么你相信什么呢？我相信我是男人，你是女人。哎，阿红，不要调皮嘛。爸怎么样？爸爸，自首吧，你逃不了。